好，被国外媒体称为是台湾男版苏珊大婶的林育群，他在超级星光大道演唱这首歌的时候，透过了网络让他名扬国际。其实呢，他在去年就参加过超级偶像比赛了，第一次唱的高分，但是第二次的时候却是落榜，而且评审还说你是唱的不错，但是呢，你还是去当谐星吧。结果让他的心情是从天堂坠落到地狱。而现在呢，王国伦当时的这个评审也讲了，现在是很恭喜他，可是当时呢，节目评审对他都很肯定，没有人说他是要去当谐星啊，但是呢还是认为他是适合 PK 赛这种一两次的，会让人觉得很惊艳。他说如果是长期比赛的话，他的歌路势必会受到影响。而且呢，黄国伦也说了，他的外形呢看起来很像是荣翔，但是歌声真的很像是夏绿蒂。